第五课，再吃几个。面条，面条，饺子，饺子。饿，饿，想，想，醉。醉，给，给，在，在。饱，饱。奶奶，我饿了，有面条吗？奶奶做了饺子，你想吃吗？想吃，我最爱吃奶奶做的饺子。好，给你。奶奶，谢谢您，饺子太好吃了。再吃几个？不吃了，太饱了。我最爱吃饺子。再吃几个？你最爱吃什么？